来哦，变速箱油跟那个老哦，我就跟我这么我到底是多少老，怪小，完全看不出多少老呢，奇怪。这个就老豆豆啊，哈哈哈，真正豆啊，来哦，那边在落，仓库渔网的老呢，我这个老这袂老的，有几可的老了，又要花钱啦、啊。爽不偌久诶，爽没多久要花钱啊！你这变速箱油诶，这车一老油是真讨厌诶。听爸呢，我只听爸个嘴啊我。这毋知是机油还是变速箱油嘛？毋知，我也看是红红的。别人小声扒个嘴啊！哇，姿势来这边，真扒呢！我讲这个真正扒个嘴啊！哦，到底是对的老？这是什么色？红红的。哎呦，也是对面摔过来哦。对这淡淡，完全看不到伊老呢。我今天这边这个清洁看啊，可能仓库有风嘞啊，到，还好嘞，这不得老啊，奇怪，我真的是不晓得哪边在老呢，不晓得哪边在老呢，你娘嘞，比较低落啊，那个。六角橡皮没有，这边前面那个漏油要先处理的。前面那个机油座带漏要先修啊，先这样啊，真巴。